回锅腾了一下，热乎。猪头肉还得是吃烫的。贼香，我告诉你啊，以后你要是想吃猪头肉，你就在家按我这个方法做，软烂入味，肥而不腻，越吃越想吃，而且做法根本就没你想象那么难。哪怕你不怎么会做饭，一次也能做成功。6块1斤的猪头，冷水下锅焯水，加点高度白酒去腥，捞出来用清水清洗干净。其实卤猪头肉，你一定要注意一个细节，盐的量一定要比平时煮菜多一倍，这样才能更入味。每天都在用心的教做菜，麻烦你给我一个小红心吧，非常感谢。加葱姜、干辣椒、盐、生抽、老抽调色，7-8粒冰糖，一瓶快要过期的啤酒和一包这种配置好的五香卤料包，倒入适量的清水，盖上盖子小火卤1.5小时即可。哇，太香了，赶紧动手做起来吧。好久没吃这个了，好好吃啊。茄子。主食有点少哈，拜拜。太有食欲了，大羊头，哦，有点烫。
听说这样蘸点的话更香一点啊，尝一尝。羊眼和那个羊毛是最好吃的。